谁呀？他给玉帝说的。就拿着那个白色的那个，但是我不知道他叫什么。啊，你不知道他叫什么就完了。他就拿着一个白色的那个灰的那个，我不知道他叫什么。老铁们都知道吧？是谁呀，宝贝儿？好好的想，你想一下嘛。《西游记》当中有几个？哎，我知道是哪个人，但是不知道他叫什么。啊，你想一下呀，万一想出来了，给你30秒时间啊！我看看谁知道，兄弟们啊！朋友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亲亲手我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我看看还有谁能答对，瑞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好好的想啊，4个字的，4个字的，4个字。猴王答对了，猴王，我的妈！猴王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啊。秋天的落叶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10，完了，9、8、7、6、5，真的不知道。4、3、2、1，太白金星啊！我白瞎了。哎，谢谢浩哥。你站好。没办法了，机会给了啊！抱着，我把路费搞起来啊，抱下去点，嘿嘿，哎呦，我白瞎了，兄弟们啊！那还有，然后这儿吹奶嘛，提不到了。提不到了，咋弄啊？提不到了咋弄？我先抱过去。你先抱过去，那你抱快点，我等着你。去，他提不到了，他说啊，一个人来的，兄弟们啊，来过来，这个是给孩子吹奶的啊，2个猪脚脚，谢谢。然后是这样的，孩子来，大孩子来了，大孩子几岁了？5岁多。给孩子拿着。啊，谢谢。那儿还有1箱芒果和牛包包，能看到吗？祝老铁们天天开心发大财，祝浩哥一路长虹。也祝你越来越好。没办法了，老铁们，东西拿着，祝你越来越好啊！回家路上慢点啊！你请假来了？对呀。是你们2个是一起的？那你说对呀？你对啥？石头剪刀出怕人，石头剪刀出剪刀，跑快点！为什么不给他提示？我还要咋提示？我提没提示？我说没说？我说4个字啊！我就不提示了，咋的？出来打我呀，笨蛋！我提没提示啊？抽一张。什么人能一举成名啊？哎呀，什么人能一举成名？你看吧，啊，把你们，你看上来就是不知道，咱们你至少要猜呀，上来就是3个字。你看我说老实话，我不选你们，你们又不高兴，我选你们上来就是3个字不知道。一举成名。什么人能一举成名？你提示我一下嘛，我看一下。我你看吧，一个字都不说，反正就是不知道，提示我。我天天晚上都在看你的直播间。那对呀，那这道题我问过3次了。你天天看我直播，你说我这道题我问过3次了呀，姐姐啊，您几级粉丝了6级。6级了。哎呀，给你买了一双鞋子，还没到。那你们别说我买了啥啊，姐姐，不用道德绑架我，我只是我答对了就玩，答不对就得出去啊。什么人能一举成名？什么人能一举成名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什么人能一举成名？绝！全吗？什么权？什么人？